前几天呢，发生了一起这个机动车盗抢案，啊，这个车主在车库被人家从后边打晕了，车就抢走了。车库的监控探头呢，已经拍下了这个嫌疑人的样貌。李泽他们呢，现在正跟进这个案子，可是呢，没什么线索。你呢，回队以后呢，就配合他们工作，具体的好好看看案情。去吧。是。 喂，小帅，我今天晚上不要加班，你在干嘛呢？一起吃饭啊？哦，我今天晚上有一个神秘任务。神秘任务？是，晚上你就知道了。 看，这就是我的战场。我觉得我从战士慢慢的向将军迈进。我理解，我也有过这样的过程，有一种成就感。干嘛这么多人？啊？就是让他们看看。 说点事儿啊，那个市电视台和他们支队啊联合搞一档节目，也不是什么节目，就是一个专题片儿十集，反映交通情况的。他们想找一个就是形象好、业务好、又懂交通常识的人。你呢是咱们市里为数不多的女交警，条件、形象各方面都符合，你让你去客串一下。安队，啊，这是命令吗？不是，这不跟你商量的吗？ 我最不愿意干这种抛头露面的事儿呢，你要不找别人吧？找什么别人啊？你就当跟街上巡逻差不多，就是人看你的多一点而已。不一样，在马上执勤都多自然呢，就往镜头前一站，我都不知道该说什么了。这要不是命令的话，我吃饭去了啊！饿死了！哎哎哎，这孩子，我要形象好，我都不麻烦你吗？ 知道后来他们怎么发现的吗？怎么发现的？后来啊，他们调查了一下他的背景，你知道台湾用的是注音，咱们大陆用的是拼音，他俩不一样的。那又怎么样？你想啊，他输入密码的时候用的是注音，你稍微的改变一下思路，哎，很容易就能截获他们的信息啊。哦，对对对对对对对。 明白了吗？说嘛，你一开始跟我说什么手机啊、键盘，感情里在这儿埋着呢，是吧？有意思吧？有意思，好玩好玩，太好玩了！再给你讲一个，哎，原来你每天上班的时候就看故事书啊？啊，你是不是以打消我的热情为乐呀？你怎么了？ 没事儿，就是微博被大海给停了。真的？你的微博被我偶像停了？你一听说你偶像欺负我，怎么这么高兴啊？我就不明白了，那大海给有什么好的呀？你就这么崇拜？你不是也觉得他挺好的吗？他这人是挺好。
但是离偶像也十万八千里了，我可跟你说，赵木木，一个人以什么人当他的偶像，绝对彰显了这个人的品味和性格。哼，什么意思啊？你的意思我没品味？这个嘛，这我可没这么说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的偶像是谁，自己想去吧。你的偶像，谁啊？ 吉米·多纳尔·威尔士，听说过吗？嗨，他呀，这有什么新鲜的？还什么新鲜的？维基百科的创始人。行了行了，你这哪是崇拜啊？你这叫赶时髦。怎么，你的就叫崇拜，我的就叫赶时髦啊？那你崇拜他，你知道他什么呀？我知道他是维基。 维基百科的创始人，他创造了全世界最大的网络资料库。还有呢？还有呢？哎呦，你看看，说你是赶时髦还不服？那你对你的偶像有什么了解啊？我对我的偶像，从幼儿园开始到现在，基本上都了解。哎呦，那么详细，我不信。不信是吧？哼。 告诉你，我偶像祖籍是湖南长沙的，从小在南京长大。小时候呢，南京第三幼儿园市中心小学毕业以后呢，他就去上海念中学了，徐家汇第二中学初中直升高中。高二的时候就接到耶鲁大学的通知书，但人家没去，人家最后选择考取了麻省理工大学。他的初恋呢是他高一的时候的同桌女生，姓李，名字我就不方便透露给你了。 领导，晚上怎么安排的？啊，不用问，问了也白问。一定是浪漫时光啊！你呀，重色轻友，自从有了男朋友之后，你就把兄弟几个给抛弃了。是，我重色轻友，我就是要让你们看看什么叫做真正的重色轻友，心里舒服了吧？舒服，相当舒服。这么做就对了，我们兄弟几个痛并快乐着。行了。 情况是这样啊，这个我们的侦查员已经把前期的情况摸出来了，那就是一个从北京盗抢车辆发往外地销赃的一个疯狂的倒车团伙。尹荣，把你了解的情况跟大家说一下。好，是这样的，这个集团分工非常明确，有负责确认目标的，有负责实施盗抢的，还有负责驾驶转移的。另外，他们在销赃之前还有一道程序。 就是到修理厂进行改装，把发动机等关键性的信息进行伪装和涂改。我补充一句，修理厂那边我们已经监控起来了。啊，李子，你的意思就是犯罪嫌疑人的活动范围已经明确下来了？是的，主要实施盗抢的地方都在出京的几条高速公路附近，那里又有方便交通，也有一些不算正规的小型修理厂。
你要继续这个扩大排查啊！尤其是这个前段时间在地下车库啊盗抢车辆那个犯罪嫌疑人。是。五环中路有一辆黑色尼桑无牌照驾驶，请前方注意拦截。两三两拐收到。 呼叫两三栋栋，呼叫两三栋栋，我是两三两拐，这里发现情况。怎么了？那个我管片的有一辆汽车啊，超速逃逸，现在后座发现一个孩子。孩子？ 我刚看，好像两个月大，应该还没断奶呢。那孩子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发烧了，现在医生正在里面护理呢。哎，这是你管片的，一般出现过这种情况，孩子怎么办？我们管片以前也出现过这种情况，通常吧，就是如果确定这个孩子他这个健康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就带回所里边，让这个女同事照看。估计问题不大，就有点发烧，刚刚医生说留院观察两天就行了。 我想他应该是饿了，那饿了怎么办啊？给他摆奶粉啊，咱们快点去吧。好啊，那个，这孩子就交给你们了啊，我还有工作，我先走了。行，谢谢你了。嗯，你先抱着，我去拿东西。啊啊，小心头。 石谷科刚刚来消息，确定那辆尼桑天籁是一辆失窃车。失窃车？那孩子呢？是被拐卖的还是弃婴啊？车确定是失窃车，但是其他情况还需要认定。孩子的情况也没搞清楚。这个案件现在越来越复杂，案件的相关材料我们已经移交刑警队了。你要做的就是配合他们，把你知道的一些情况向他们汇报，协助破案。 事儿。喂，刘大队，我是交警队蓝波。我们在公路巡查的时候发现一辆超速的汽车，车辆被暂扣后，驾车人已经逃逸，车内有个弃婴。我们派马小帅负责这个案件。 如果你有什么信息需要了解，可以跟他联系。好的，那个蓝队，谢谢你们啊！是这样，我们会根据相关的线索呢，将案件进行并串。咱们随时沟通啊！我们这面呢是由这个欧杰负责这个案子，协同你们的马小帅，咱一块儿侦破，好吧？好。哎，宋所长，哎，我是老刘。是这样啊，这个汽车婴儿这个案子吧，我们需要你们的协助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 我们所就让赵家辉同志负责吧，您就直接指挥他，我都跟他说好了。
哎，熊队，哎，对对对对，是我是我啊，是这样，有个事儿，你得帮个忙啊，就是关于这个汽车婴儿这个案子，我们想在网上呢征集一下这个群众的信息和一些这个反馈的消息。没问题，我让杨一柳去协助你们工作。好，再见。经过我们的调查，这辆车辆的确是肇事车辆。 而且就是那天在景天地下停车场被人劫持的车辆。这么说，很有可能开车的人就是肇事集团的分子。根据警方提供的线索啊，我们在肇事车辆上找到了红色毛发，然后法医科的同志呢，已经拿这个毛发去做 DNA 检验了。出来的数据，如果说跟婴儿身上的毛发数据是相吻合的话，那说明他们之间是亲属关系。 如果结果不吻合的话，那麻烦了。这就不是一起简单的机动车盗窃案。我们在这个案发现场附近啊，也采集了300多个摄像头的录像。现在的问题是，这300多个摄像头呢，它不出自同一个单位，有的这个时间上它也有出入，所以现在我们就在做这个协调工作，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。我们现在正在网络上寻找婴儿和被盗窃车辆的下落，相信很快就会有市民和网民的反馈。 查过了，在车内发现的红色毛发的 DNA 与婴儿的 DNA 相吻合。啊，行，谢谢啊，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吐沫了，吐沫了，哎呦，乐了。哎呀，哎呀，吃了。刘大哥。 老樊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看看孩子呀。这么多人，这是我买的。哇，有什么要帮忙的跟我说啊。好像是我在这儿呢。谢谢你啊，辛苦了。没事儿。哎，你说你们这领导怎么想的？为什么把这活交给你？你连自己都照顾不好，你怎么照顾孩子呀？你这不知道啊，那个孩子在我们单位里，所有人抱他都哭，就到我手，哎，奇了怪了，也不哭了。就你的意思，你比他妈还厉害，是不是？我说你这人能不能有点爱心啊？啊，行了，你再等我啊。去吧，快去吧。 爸妈，哎，怎么才回来啊？哦，我拿着东西马上就走。啊，这什么任务啊？还不能问，也不能说呀。别瞎打听孩子工作啊！没有不能说，去医院照顾孩子。哎，啊？谁的孩子？我捡的呀。哦哦，不是不是，是那个一个司机他跑了，车里面放着孩子，这队里让我去照顾一下。 你看不见，轻点吧，你这是。哎呀，谁说要回去？哎，慧慧，你去吧，明天还有班呢，我来不走。那我不用送你们了，我也不用，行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您慢着啊。哎呦，我还得吃。来来来来来来，你抱他哭，你看不见？你还真是，您看真哭了吧？嗯，赶紧去吧，告诉你们队长，这孩子交给我们了。嗯，那行吧。嗯，那叔叔再见。拜拜。快快快，行，走吧，爸妈，我先走了啊。哎哎哎，对。哎呀，给爷爷乐一个啊，哎，打灯。
尖嘴猴腮的，一看就不是好人。哎呀，那个眼神啊，鬼鬼祟祟的，就盯着我怀里的孩子，就跟要强似的，一准是人贩子。嗯，真得小心点。你有看电视吗？最近？什么的？电视里说现在有人安院里偷孩子，咱可得盯紧点，省得出事儿。嗯，要不咱们让小帅他队长给咱们加派几个人手？我看行。派几个人手吧。嗯，你也是也是。哟，儿子回来了。爸爸。哎呀，哎，帅啊，你得快给儿子汇报汇报。汇报什么呀？刚你妈跟我说呀，他们散步的时候有一秃子，鬼鬼祟祟，老是盯着这孩子。盯着孩子啊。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妈，是不是有点晕？怎么了，妈？啊，没事没事，有点晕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儿子，刚才有个人呐，鬼鬼祟祟的，就一直盯着孩子，就跟要强似的。哎呀，那眼神太吓人了。姨妈的经验啊，这人肯定有问题。嗯，行，这个情况我知道了。哎，爸妈，嗯，你们这两天也折腾累了，快带我妈转悠回去休息吧。完，把孩子给我。好。那哪成啊？他不会带孩子。爸，我看儿子说的对啊。你是连累带紧张啊，脸色有点不对了，咱们回去歇会儿，回头再来，啊！队里马上就派人来了。那行行，哎，你来喽，小宝宝。抱好了啊！哎呦呦，抱好了啊，抱好了。哎，跟爷爷奶奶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哎，我们先走啊。好，哎，啊，哎，马小帅提供的线索特别重要，我们从视频上可以看得出来。这个人应该就是汽车逃跑的司机，换句话说呢，也就是孩子的家人。我们在排查的时候呀，有一个理发店的老板就在那个城中村里边，他说曾经有一个20岁左右的年轻人去他那理过头发，理头发之前他的头发就是红色的。我们现在也已经在网上找到了所有这个时期的失窃车辆的信息，并且以此摸清了这个犯罪团伙的作案规律。好。我们现在已经把倒车集团主要成员的所有基本信息全摸清楚了，下一步就是实施抓捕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我觉得他会来自首的，要不要给他一个机会？你这什么意思？我觉得他还年轻，而且刚刚当了父亲，我想，马小帅。我想告诉你啊，我们是在破案，现在不是感情用事的时候。我知道我不是感情用事，我就觉得应该给他一个机会。我能感觉到他非常爱他的孩子，而且他就是个孩子。如果我们抓捕的话，就算是个小喽啰，也得关个一年半载的。那你知不知道你这种行为会影响抓捕啊？我知道我这么做不符合规定，但是我们抓捕嫌疑人的目的是什么？不是为了惩罚他们。而是为了挽救他们，让他们重新做人。如果他们真的想自首的话，那我们为什么要看着他跟他的孩子痛苦呢？欧姐，我说两句啊，咱就事论事，就单说这一件事上，我觉得马小帅说的有道理。你看他这个犯罪嫌疑人呢，他也不是主犯，咱也不影响这个整体的抓捕行动，是不是能给他一次机会呢？你看。我认为他们说的有道理，我同意。是是是，我们呢都明白，我们这样做呢可能不太符合这个刑警破案的规矩，但是我觉得我是一个片警，从某些方面而言呢，我更能体会这个老百姓心里的想法。你们所说的我理解，我也懂。但是你们几个有没有想过，如果我们把它作为一个突破口，万一消息泄露出去了，整个抓捕计划将会功亏一篑。是是是，我们也明白你的意思。但是你想想，如果要是这个犯罪嫌疑人他自己来自首了，那我们是不是还能从他身上得到更多的线索呢？你说是吧？这样吧，你们等我一会儿，我跟刘队商量一下。
对了，回头你把咱家攒的那些药布啊都找出来烫一烫，那些是好东西，纯棉的，给小孩当尿布，不伤皮肤的。嗯，那些东西不是给咱孙子留的吗？你死心眼儿啊，用完了再买呗。哼，我发现你真逗啊，自从见了这个孩子啊，小把你爱的都没错过眼珠。瞧你，谁家的孩子都是一个宝，咱得帮好儿子这个忙啊。哦，对了，去给儿子熬点粥吧。哎呀，行了，你就别操这心了啊。行行，还是我去吧。哎，建华，建华，你怎么了？刘队呢，已经批准了这个方案了，他准备给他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，让他去自首。下面我们聊一聊具体该怎么做。帅子，你跟他说说你什么想法。知道你是孩子的父亲。孩子为什么在医院？他怎么了？你放心，孩子挺好的。你们找我？是我找你，但是你也知道还有其他人在找你，而且如果他们找到你了，你跟你的孩子会很长时间见不到面。在他成长的最关键的时候，他身边没有父亲。在他最可爱的时候，你听不到他张口第一声喊你爸爸，你更感受不到给他喂奶和换尿布的幸福。嗯，我儿子小的时候，我常年在外面开车跑长途，没有看着他长大。到现在，这都是我一生中最遗憾的事儿。难道你真的不想陪你孩子一起长大吗？可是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。事情没你想象的那么糟，命运掌握在你自己的手里。你呀，这以后也是当爸爸的人了啊。不能再走歪道了。你这个汽车盗窃案的相关供述已经转移到刑警方面去调查了，你的自首情节呢，我们也写进去了。你要是听我的，就好好表现，好好的配合这个刑警的调查工作，把你知道的所有的东西都说出来啊。你只有这样，他们才能从宽处理，要不然你就真的见不着你孩子了。知道了，要好好听警察同志的话，你听到没？孩子这么小，以后让我们俩怎么活啊？放心吧，我不会再走错路了，我不会让你和孩子跟着我着急，跟着我过有今儿没明儿的日子。警察同志，我愿意把我知道的情况都说出来。好，行了，走吧。哎，你别说啊，这小家伙一走啊，
耳边没个哭声，还觉得有点不太习惯呢。谁说不是呢？我觉得小宝贝儿特别可爱。哎，他住院的时候，叔叔阿姨忙坏了吧？可不嘛，全围他转，一会儿又喂奶啊，一会儿又端尿的，我看着都晕。要不能给我妈累的高血压都犯了。阿姨高血压犯了，严重吗？不严重。你想啊，这没白天没黑夜的照顾，谁能受得了？去医院了吗？没有，他说没事儿，休息休息就好了。哦，那你可得跟阿姨说啊，他年纪大了，一定要好好休息。如果没有好的话，赶紧去医院。行。哎，我爸一朋友从国外带回来的降压药特别有效，给阿姨拿一点吧。哎，不用，真不用，我妈都快好了。哎呀，没事儿的。不是，太麻烦你了，真不麻烦。哎，行行行，那我替我妈妈先谢谢你了。不客气。爸妈，我回来了。嗯。哟，儿子回来了。啊，怎么样了？好点没？哎呀，好多了，血压都下来了，啊，没多大事儿，放心吧。看这两天也给你累坏了，你得好好好好调养调养。不累，一点都不累。刚我跟你妈还说呢，别人的孩子啊，咱都这么喜欢，要是自己的孙子啊，那多给劲儿啊！啊，帅子，什么时候加把劲儿，给你妈。给我生个大孙子啊！就是啊，要能抱上自己的大胖孙子，我就更高兴了。哎呀，要不然我这心里空落的，一空落吧，着急上火，血压又上去了。你什么时候给我生个大胖孙子？啊，你这孙子也不是说出来就出来了，那也得结婚啊，是吧？这倒是。哎，对了，什么时候带那个女朋友，叫什么什么？刘岩啊，带回来让我们看看。就是啊，早点带回来，姨妈抱孙子的时间就不远了。行，那我看看黄历，找一个黄道吉日给他带回来。什么黄道吉日啊？还信那些？就听你爸的，明天。啊？对，就明天吧。哎，明天让你爸去买点好吃的。我呢，血压虽然有点高，做饭是没问题。不是，妈，这明天有点太着急了吧？你这病还没好呢。哎呀，能看到我的准儿媳妇儿，我便自然就好了，自然就好了啊。行行行，这么的，我一会儿呢打个电话跟他联系一下，如果明天不加班的话，我就让他明天给你们过过目。行行，真的真的，那太好。女儿啊，哎爸，哎闺女，今儿给你包那三馅饺子啊，买了虾仁了。爸，你今天怎么那么高兴啊？哎，我今天跟那个周大厨啊，学了两道南菜做法。周大厨不是跟您闹毛的那个吗？哎呀，那都是过去的事儿了，现在提他干嘛呀？我们俩现在处得很好。你俩怎么又和好了？这件事还是真得归功那个赵警官，人家赵警官给我出主意，主动跟人家和好。我把我那个秘制炖肉料送了他一大包啊，人家还教了我两道南菜做法。你看，这，人家毕竟是远道来的客人嘛，咱这老北京不有点风度不是？可是那秘制炖肉料，您连我都没给他。哎，闺女，跟你没关系，我这交过江湖朋友，他值啊。哎，我就说，就是这个小赵警官，你别说他，还真是有一套。他这个片警干的，还真是够水平。我现在跟这小伙子聊的是越来越投机，那简直就跟爷儿俩似的。这我还真想认他当干儿子。哎，闺女，要不咱想想办法，让他成为咱家人。爸，您说什么呢？人家是警官，人家帮咱那是他分内的工作，您就别自作多情了。不是，女儿，你听我说，你别进屋，你。我想想怎么了？
佳辉。哎呦，这么早你怎么来了？你爸有事儿啊？啊，他没事儿，他还让我跟你说呢。他现在跟同事相处都特别好，你放心吧。吓死我了！你吃早饭了吗？我吃了。哦，那我爸还说呢，让我把这饺子给你。啊，没，我没吃饱，我饿。那行，那我先走了。行行，谢谢你啊。好。喂，你好，小南街派出所。哎，好，好，好，我马上过去。我真的不能活了。哎呦，不是，大婶啊，你可别哭了，不要伤心了。有什么事儿咱慢慢解决。我已经给警察打电话了，都。你好，你好。你说什么情况？哎呦，警察同志，我是他邻居，你看他伤心的，你快给他解决解决吧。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大妈，怎么回事啊？我那土豆了呀！什么土豆啊？你不知道啊？他们家来信了，地里边种的土豆卖不出去，现在都烂到地里了，一年的辛苦全白费了。你瞧这伤心的，我是劝劝不住。你快劝劝吧。大妈，大妈，大妈，您听我说啊，您别难受了啊，咱们一块儿想办法，好不好？没有办法，一点办法都没有了。大妈。您听我的啊，别动气，别难过，好不好？咱们一块儿想办法，肯定能解决。这天乐也想要我的命。写的不错呀。介不介意在大家伙面前念一念？啊？不，领导，您就别寒碜我了。怎么会寒碜你呢？这是表扬你。去，召集大家伙。领导让我把对人民警察核心价值观写出自己的体会。开始我还是比较抵触的，认为这是每个警察都应该理解的。在大学时候，我已经学过相关的知识。可是，结合我的实际工作，我认真的思考了一下，觉得自己还是差的太多了。下面，我就把对于人民警察核心价值观的理解跟大家交流一下。首先来讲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忠诚。忠诚是人民警察核心价值观的灵魂，它是一种职业信仰，是警察对事业的追求，对职业恪守行为规则的最高标准。我呢，觉得我前一段做的实在是太不好了。公安机关首先要履行好职业任务，第一位就是要保持忠诚，保持忠诚的政治本色。等等，你们这么多够不够啊？要不再买点儿？够了，这他们都开心死了。真的？啊，我觉得我最后有点紧张。紧张什么呀？我爸妈特好。喜庆着呢，你看着他们就跟说相声呢，这俩人。真的啊。这回做的不错，检查写的很深刻。这要多谢您借我那几本书。自从看了您借我那几本书啊，我真跟自己当了一回007似的。我呀，我就是差一次机会。我要是有机会，真能跟斯诺登好好 PK 一下。我呀，这个人我接着说。行了，我看得出来，你呢，确实是用了心了。那咱们那微博还能再开吗？还不行。还不行？为什么呀？你现在防范意识有了，但是微博的内容呢，杂乱无章，没有系统和主题构架，随意性太强。那微博不就是一个公开言论、彰显自由的地方吗？这样，
我保证以后再也不泄露机密了，行吗？你是普通老百姓可以这样，但你现在是警察，你代表的是我们整个行业的形象和言论口径。有那么严重吗？这个问题严不严重自己去想，想清楚了告诉我。知道该怎么做这个微博了，就写一个微博构架还有主题的策划报告给我。行，我知道了。声呼喊，捍卫青春。